这个孩子老是感冒咳嗽，老是流鼻涕、鼻塞，反反复复，呼吸道感染呢，中医认为是抵抗力不足，也就是肺虚了。回去以后呢，这4点要做好。第一呢，多吃蔬菜，少吃寒凉的水果，每天可以蒸一个苹果来吃，不蒸的话吃半个就好了。第二呢，可以喝一点呢玉屏风颗粒，才10几块钱，属于呢中医的经典名方。玉屏风散呢可以增强孩子的抵抗力。第三呢，要多补津液，多喝点米汤，一定要保持孩子呢大便通畅，尽量呢一天解一次大便是比较好的。如果2、3天呢才解一次呢，尤其是大便是干的，很容易呢咽喉发炎。中医讲呢，肺与大肠相表里，简单来说就是大便干燥了，孩子就容易呢扁桃体发炎、咽炎等等。第4呢，就是多运动，多晒晒太阳。中医讲呢，人体之气呢源于运动，多运动呢可以增强身体的素质，减少生病。